这大夏天一定不能错过我妈做的鸡蛋西红柿打卤面，香喷喷的面条挂满了黏糊糊的卤子，那真是太地道了。好吃吧？好吃。这院子打扫完了，咱的鲜花可该上场了。家人们，看看我妈买了整整1车的花，这一盆一盆往下翻呀，要说寸步难行啊，一点都不夸张。好看不好看？好看好看，真好看吧？还行，挺好看的。嘿，这搁这儿合适哈。多漂亮！您看我妈没有？一手种花，神采奕奕的，这腿也不疼了，腰也不累了，那真是浑身是劲儿啊！家人们，你信不信？如果天气不热的话，我一个人就能全翻下来。这花啊，终于是摆完了。这么热的天儿，不仅人要喝水，花啊也得喝点水了。看这水呀，是不是？看这个一浇不要紧，花都掉了。你看看，就得这样式的，你知道吗？看见没有？对对对，不像您的这个滋一下下，看见没有？这浇花学会了吧？学会了，学会了。吃什么呀？咱们呀就吃面条就好。今天吃西红柿打卤面。咱呀把西红柿切成小丁儿，然后咱们去炒，切碎一点，这样的话更容易出汁儿啊。也不知道你们发现没发现，就现在的西红柿不管多贵，就吃不出小时候那味儿，是吧？打几个鸡蛋，这就开始。油啊一定要烧热热的啊，因为咱们鸡蛋多。就这样就行了，咱们先倒出来啊。黄灿灿的鸡蛋，葱花炝锅，这时候放西红柿，等这西红柿啊煮开了，再把鸡蛋放里头。这个时候就调味儿，生抽，来点白胡椒粉，放盐，吃面条多放点啊，这味儿就够喽。这时候咱们勾点芡，让它稠乎乎的。出锅前来点蒜，来点香油，嘿，这就齐活。好，这稠乎乎的，吃去吧。咱们再做几个小凉菜，拌点猪头肉，凉拌豆腐丝儿，凉拌菠菜。这夏天呀，大伙儿都愿意吃个凉菜。哎呀，鸡蛋西红柿酱，我给你们尝尝啊。招呼。嘿，今天面条不错啊，味道不错，好吃吧？好吃。行了，各位，我们准备开饭了，咱呀明天见吧，拜拜了啊。